哎，新来红，新来，欢迎收看蔡雅嘉新手爸妈日记。今天要做个有趣的实验，蔡雅慧一岁多了嘛，会认人了，不能随便把他抱走。但是啊，网络上啊，常常有人会把我跟一些明星搞混，自酒啊，哦，比如自酒啦，哦，然后自祥啦，啊，还是这个怪兽，常常认错啊。李贝其实也蛮有明星脸的，很多人会说，哎，跟第一名好像很像。那说跟六月有点像，有没有？然后跟这个多贤，我们就拿这些照片给蔡雅慧看，看他搞不搞得清楚，这些人是真的爸爸，是假的妈妈。当然，蔡雅慧上场。蔡雅慧，我们先问他真的爸爸妈妈认不认识啊？妈妈嘞？妈妈嘞？妈妈。妈妈。爸爸嘞？爸爸。爸爸嘞？爸爸。来喽，进行我们的真假爸爸大考验。蔡雅慧，蔡雅慧，蔡雅慧，爸爸嘞？爸爸。爸爸啊，这个来，这个 only 哦，是这样看的。哎，爸爸嘞？爸爸。你这马爸爸？每一个。这个也像吗？好，爸爸，好，爸爸就爸爸。来来来，哎，爸爸嘞？爸爸。哇，爸爸啦，对啦，很像啦，对对对的，小孩不会说谎啦。哎，这个我们最后啦。哎，爸爸嘞？爸爸在哪里？这应该没有爸爸了吧？这是爸爸吗？爸爸在哪里？爸爸在哪里？啊喂，不是爸爸，爸爸在哪里？爸爸，不是啦，五张让你选啦。哪一张？爸爸，爸爸在哪里？爸爸嘞？爸爸，爸爸啦！有没有看到？这爸爸吗？家一三家只有不是讲假的嘛，对嘛？我觉得妈妈有点像，真的很像哦。来，第一个，妈妈在这里，真的哈、哦。啊，这个妈妈吗？妈妈在哪里？妈妈嘞？妈妈，嗨。妈妈吗？这个妈妈，妈妈在哪里？她是觉得这样脸型，然后长头发就是妈妈。这是妈妈。这是妈妈吗？李佳。妈妈。啊，这是妈妈，大家都妈妈。多贤，这是妈妈吗？妈妈吗？这嘛是妈妈。妈妈在哪里？哎呦，啊，这妈妈吗？这也是妈妈。妈妈在哪里？嗨。那觉得好像没那么像哦。对。来，六月，有很多人说李北像六月。妈妈吗？妈妈，这也是妈妈。哇，六月也是妈妈。姬川优奈，哦，这个我觉得个人觉得最像妈妈，对不对？妈妈哈，妈妈哈，这妈妈。妈妈在哪里？哎，哎，啊，这个妈妈，妈妈吗？妈妈啦，啊，妈妈在哪里？哎，这个，妈妈，我肯定，哎，他还不是选中间这个哦，不是今天让我故意放中间，妈妈在哪里？妈妈啦，他现在是看你弄这个发型跟弟妹一样吧？妈妈嘞？妈妈嘞？妈妈的照片在哪里？妈妈，他还是选弟妹啦。实验结束啦，是不是？蔡老板不会说谎了吗？小孩子最真实，那答案真实反应，真实反应以上呢，就是蔡老板选出觉得长得最像爸爸妈妈的明星脸。李贝就是弟妹，噔噔，明星脸蔡雅慧认证，好，这样好好做特效，好不好？这个特效好好做一下，来，爸爸，爸爸啦，是不是？蔡雅慧说，爸爸，很像哦，就是爸爸，不是很像，就是啦哈、哦，爸爸，不要再说我什么，每次 IG 又乱标三加四九，我就是嘛，蔡雅慧是不会说谎的，他才一岁多了，小孩会说谎吗？加一三下四九。成立！二选一的话，哪一个是爸爸？爸爸。哎，还是这一个嘛，对不对？没有骗人嘛。哪一个是爸爸？哦，这个男的，自祥跟自久。爸爸。哎，爸爸还是自久啦，还是自久，还是就真的像啊，没办法，就真的一模一样。来，这个更简单了，爸爸在哪里？啊，在这里的哈、啊，对啊。